大家好，我是老船长啊。今天是星期四，那么小弟啊，在星期二、星期三跟公司请假啊，所以没有来录节目啊。那很多的观众朋友啊，就无所适从，对不对？感觉起来好像台北股市在跌啊。老船长礼拜一说快要翻空了。啊，好死不死，礼拜二、礼拜三，老船长又没有来，啊，这下子要怎么办？好，没有关系了哈，丑媳妇总是要见公婆嘛，对不对？今天礼拜四，小弟来了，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台北股市什么时候翻空的，好，手指头动一动就可以了，来，好，按下去啊，你会发现有没有？哎，很清楚啊。今天礼拜四，请照镜。昨天礼拜三，前天礼拜二，刚刚好，嘟嘟好，就是小弟怎么样请假这2天请假的第一天就翻空，所以你不知道，很正常，因为你没有安装王冠 AI 系统。但虽然礼拜二、礼拜三小弟请假，但礼拜一我在节目上我就先预告，我说快要翻空了。果不其然第二天就翻空了那有安装的朋友没有关系我没有来录节目，你们也看得到。那至于你没有安装的朋友的话，那你就怎么样瞎子摸象在那边猜半天。那台北股市翻空代表什么？我讲几个月嘞，老船长你有讲可是我们忘光光非常好，小弟再讲一次，台北股市翻空代表你要操作多单，要赚钱比较困难。我讲过很多次了，对不对？当然啦，你还是要选择王冠刚刚红的股票来操作。这是永远都不会变的，不管台北股市在多或是在空方，你都是要操作王冠红的股票，没错吧？那如果你的股票今天变成王冠黑的话，那你要开始颜色停损。我侧标写得很清楚这边对不对？那有人就举手问他，老船长你那个每次给我们看到股票，有的刚好翻成王冠第一黑可不可以做空答案是可以，但是我比较不鼓励观众朋友去放空股票我讲难听一点做多你都赚不到钱了，你还做空，对不对你也不要听人家讲说要放空股票才能够赚到钱怎么样？你安装我的系统很多股票早就翻空了。闭着眼睛空都赚钱。我举例2330台积电呢，有没有？早就翻空了，是不是？还需要听空头老叔在那边鬼扯淡吗？联电这些大型股你要空也是可以，不是不能空但是呢，我不鼓励大家去放空股票，是因为我一直觉得投资朋友做多都赚不到钱了，你还叫他去放空股票？第一要有信用这个信用交易户，对不对？你这户头要操作多少怎样一大堆，你去问你的营业员那你可以开始放空的时候，你要避开怎么样主力軋空的股票有一些人去放空股票是因为他的个性。他比较叛逆这股票涨没有道理看得很刺眼，很不顺眼空然后怎么样被嘎死。股票没有什么道理的，对不对？这家公司虽然是亏损大王，但是怎么样，你去空它，主力大股东就硬嘎你是吧？所以不要去放空股票，基本上好不好？你就专心的做多就可以了。你把做多这个方向好好的操作，钱就赚不完了放空股票，因为你是逆势操作，你心里面要承受的压力是很大的
那不然为什么你的老师空股票，他不敢讲空哪一只，常常被嘎死嘛，对不对？啊，讲的不是落亏了吗？啊，所以王冠黑第一根黑可不可以空？可以，但是我不鼓励啦。就像我们做多王冠第一根红，它是一样的道理嘛，对不对？哦，只是说我们在做多的时候看到王冠第一根黑，那这一只股票翻黑了，你就怎么样？要颜色停损。我举一个例子哈，好，比如说4147，好，这一只股票对不对？它昨天冲到涨停锁，今天下来跌死人了，对不对？好你看什么时候做多？这边做多。赚翻，可是呢，你硬要怎么样？后面来做多，你的风险就大了。4147中裕啊，看到没有？你的风险就很大。哦，昨天锁涨停，今天打快跌停，这就是生技股的一个怎么样？它的特色啊。这公司有没有赚钱？当然是赚鸭蛋了啊！赚鸭蛋听得懂吗？就不赚钱的公司啊，生技股大部分都不赚钱的，很多啊。股票炒的怎么样？天高啊！然后只要告诉投资人，哇，我这个有一个什么学名药啊什么一天到晚就搞这一套，腻不腻，烦不烦我不会去带我的会员去做这种股票，公司怎么样赚鸭蛋的你炒到再高那是你家的事，因为从浩鼎跟基亚这两档股票的经验告诉我们，投资人怎么样？走向归零高之路，一生就毁了。那投顾分析师，你的人品到哪里就跟你带会员买的股票是一样的很多老师他叫会员买一些根本就是乱七八糟的股票，对不对？出事情的时候两手一摊所以你跟投顾分析师，你一定要怎么样？要慎选，钱是你的。你输死，他继续在节目上表演，继续骗，你脑袋要够清楚，好不好？像这种股票，中裕，对不对？你就算你要去买它，买这里嘛，国小1年级都知道，对不对？你为什么要买在这里呢？昨天涨停锁，你追涨停锁很高兴啊，今天呢？所以王冠越后面的红风险一定是越高的你尽量都买王冠第一根红、第二根红，这样子就怎么样？风险比较低获利的机会就大了嘛，对不对？把它安装好在你的操盘室，每天没事你就按一按，你会发现哇，遍地是黄金那很多股票早就翻空了，不要去碰了。台积电联电你去做，你赚得到钱，我投给你这个你赚得到钱。你发现只要翻空的股票，我刚给你们看台积电、联电有没有，都是王冠黑你要去赚他们的钱就不容易。那如果说今天大盘跌了300多点，收盘，你把你的股票持股按一下，还在王冠红，那代表什么？你的股票还有救先不用设停损。但如果是王冠黑，你就要颜色停损。那今天台北股市的重灾区在哪里？在 PCB 我们看一档8046南电今天正式翻黑翻空。南电什么时候买？这里买，这里买一定有机会赚的，对不对？那你已经翻黑了8046有的人还在加码摊平如果你的股票刚刚好今天老船长有讲到，对不对？那提醒你，它翻黑了，它现在进入王冠第一黑，有没有机会走一个波段呢？有你看这边有没有？一旦王冠黑的时候，常常就是一段了，自己要小心一点。还有呢，3189景硕有没有？这个不知道翻几黑的。昨天去买景硕，抓来打屁股老船长这么衰小朋友，
昨天一买，今天就挂掉。对啊，昨天能不能买？不能买啊，看这里啊，都黑的啊。所以，如果你有安装跟没有安装，各位观众，你们觉得有没有差别？天壤之别。投资人很多都不信邪呢，哇，你走马跟你拼啊，最后怎么样？哼，归零高啊，再去工作1、2、3、4、5、6年够瞪来。好，再看一档星星呢，这一支股票也是多少投资人都挂掉哈，3037啊，不要再执迷不悟了哈，早就翻空了。今天送你一个大黑棒，你不要跟我讲什么，哎，我真的很倒霉啊，怎么那么衰？小朋友昨天买，今天就挂哈。不要讲这些废话，千金可买早知道，把这句话写在你家墙上，干什么？这昨天可不可以买？前天可不可以买？都不能买啊！你在说什么？我坐在这个地方，好，我跟你讲的逻辑，还有判断的方法没有改变过，这就是科学，对不对？台北股市现在在空方架构，如果你的股票已经在王冠黑的话，你要颜色停损。好，那当然，我节目不可能每天讲1000多档，对不对？你没有安装的朋友，我没有讲到你的股票，那很抱歉。但是哦，再怎么样，那个逻辑它是不会改变的。也就是说，你相信科技，你安装的这个系统。1000多档股票，每一只股票你1秒钟就知道可不可以买，可不可以报。你认为这样子不好吗？导播。股海茫茫，茫茫股海，您需要一位顶尖领航者，股海老船长。我们拥有阵容最强的 IR 团队，提供您上市上柜第一手讯息。我们拥有日夜盘最先进王冠 AI 智慧系统，方向清楚，掌握致富关键。固德投顾老船长是您股海中的一盏明灯。固德投顾咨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您的理财专家固德投顾，我们拥有一流证券期货分析师阵容，多空双向操作，为您累积财富。金融市场诡谲多变，您需要更全瞻、更专业的团队，带领您避开风险，再创财富巅峰。固德投顾洽询电话：0800-555-808，0800-555-808。好，我们来讲一下金融股啊，随便找一档2881的富邦金。好，金融股不是不能买，它比较牛。你要买金融股的话，你用王冠 AI 系统也有机会大赚，看到没有？现在国小都知道，国小1年级都知道什么时候买，这一天买，可不可以大赚？可不可以？对不对？好，它现在已经翻黑了，请导播照镜。翻黑3天了，不要再买金融股了。不需要研究，研究干嘛？你去研究富邦金的基本面、压本面、牛肉面、科学面、王子面干什么？哪那么多时间呢？哇，我每做一档股票都要研究一下，那还得了？是不是？如果可以完全不需要研究，而且1秒钟就可以判定要不要做，不好吗？各位观众，不好吗？对不对？而且我们的软体哦，看上去很简单，复杂的东西变简单，那叫厉害。啊，有些软体看上去乱七八糟的，那个都是怎么样？小公司写的，他没有办法把它整合成怎么样？1秒钟就判定啊，这个符合这个条件，这个条件啊，这个条件啊，3个都加在一起以后，那个都是大概几10年前的软体啊，懂吗？
我们配合的是全台湾最大的软体公司，因为老船长要就是最好，而且我要用每一个这个使用人我都要他做到怎么样，都最简单，不用花大脑，只要20到80岁有一根手指头看得见就可以了，对不对？好，所以金融股不需要研究，不需要分析，翻空3天了，对吧？要买就是买王冠刚刚红这里，可不可以大赚？可以。好，那已经翻空了，就不要再去碰了。它也不是永远就翻空，它有再变成王冠红的时候，我再通知你买，好不好？这样够意思吧？这个是老船长，刚好那一集我没有看，那是你的问题，不是我的问题啊，对不对？好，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族群，也是让投资人伤心欲绝啊，就是对，航运股泡泡龙2603，各位看啊，好，泡泡龙已经翻空了多少个交易日啊？将近10个交易日，好，你还在买，我真是怕了你了。这边就翻空了，跌下来你每天加码摊平，这很惨你知道吗？老船长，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呢？你对于泡泡龙航运股的看法我这样跟大家讲现在我们的王冠 AI 系统泡泡龙它是在空方架构没有错如果你问我什么时候它会翻多会开始涨，我告诉你，减资以后。你听得懂我在讲什么把它记下来，减资以后。现在当然现在绝对不能买，因为王冠黑嘛，对不对？那可不可以参加减资？可以。就说你是抱长线的，是可以参加减资的，因为我们知道股本越大，它要拉抬要怎么样都很困难那长荣过去 EPS 对不对？跟万海跟阳明比，长荣很吃亏啊。我们2个 EPS 一样事实上我的股本是你的1倍表示我赚的钱是你的1倍，可是投资人不管EPS 都差不多，所以才会造成万海有没有价钱冲那么高？你看看万海现在什么德性呢？各位看2615这什么德性呢？剩80几块，对不对？不同的类股，你要用不同的分析方式。航运股它的 EPS 非常的高，那很多投资人就喜欢怎么样？哇，这个 EPS 这么高电子股 EPS 那么低觉得股价可以炒很高，不一样嘛。电子股它比较有梦，航运股大概算得出来，梦比较小，懂吗？所以我们会给航运股比较严苛一点的本益比，就说你这个产业本益比就是低低的，跟金融股一样。那金融股今年倒霉遇到那个保单有没有赔了一屁股为了要赚什么这个防疫的这个财结果搞到最后反正乱七八糟了那不管金融股也好，航运股也好，他们的本益比都要比较低。电子股你看很多公司有的甚至还没赚钱，哇，股价很会飙，为什么？做梦，本梦比所以你在操作不同的股票的时候，如果你不安装王冠 AI 系统，你就要懂很多不同的股票、不同的族群类股，它的本益比应该是多少？哇，那你记不完了，尤其欧利上欧巴上，你怎么可能会？对不对？但老船长就跟你讲不需要嘛。假设你都不懂航运股，你也不知道它应该本益比那么低，也不见得能买至少你看我们的系统现在在空方架构干嘛买？对不对？我认为它要翻多可以长荣要先减资，减资完之后，你看翻王冠第一根红的时候就可以重压了。那现在有很多人已经抱着跌了呢，就抱着没关系嘛，你就等减资嘛，就当做长期投资。长期投资长荣是 OK 的，没有问题。我再讲一次如果你的心态是长期投资长荣，那是 OK 的，没有问题。因为王冠黑还会翻成王冠红老船长讲话没有自打嘴巴你再听一次，现在是王冠黑，可是未来它也会变王冠红
就是如果你要报比较长线的，我们看很多股票，你看一下王冠黑，一下王冠红，对不对？如果你要长期投资，你私底下问我认为长荣是可以长期投资很不错的标的。我跟其他分析师不一样，他们是涨什么就讲什么啊。今天早上连线，哇，把那胡连有没有哇讲的跟真的一样。胡连大家知道吧？好，那时候一大早连线啊，盘不好啊，哇，胡连还是红的。啊，这个比亚迪概念股啊，比亚迪卖的已经超越特斯拉啦，相关供应链当然要并给啊，听他的散户有没有？早上连线听到以后跑进去买，全部套死。比亚迪卖赢特斯拉，什么概念？国产车卖赢双 B， 你听得懂吗？买得起国产车的人比较多，还是买得起双 B 的比较多？当然是国产车啊。比亚迪在特斯拉面前，它就是国产车啊，这样你懂吧？每一个人有每一个人的地盘嘛，对不对？我特斯拉走的是比较高阶客户啊，你比亚迪是走比较低阶的客户啊，大家各有各的怎么样支持者嘛。所以那些投顾老师在分析不知道什么东西，鬼扯淡啊，我真的搞不懂啊。那表示怎么样？胡连要飞到天上去了，而且他们是涨就讲好哦，后来胡连杀下来了，都闭嘴了。这种货色盘中连线的老师很多都是怎么样照本宣科啊，在那边怎么样看图说故事，完全都不懂草包一个。你只要看他们在分析的股票，他讲好的一定是在当下在涨的，那一杀下来他就不看好，看保守，要不然就不讲，就是这些货色。所以盘中千万不要看大财经台来怎么样来买股票。而且里面还有那种不法分子，有没有在帮主力出货的？啊，过去各位也看过新闻，不是没有，还有抓到的，对不对？不然你看很多老师，他天天连线，他也没有在收会员，他的收入哪里来？啊，后面主力给他钱嘛。啊，现在很聪明啊，你上去讲8档股票，里面穿杂1、2档，这是我们主要出货的，他不会只讲1、2档。所以你们要特别小心，很多投顾老师他在连线的时候，他讲一些很奇怪的股票，我就仔细听，然后我一看，哎，这什么烂公司、烂股票，他讲的跟什么很神一样哦，那就是要出货了啊！你们自己要小心呐。好，我再讲一次，全世界最大的党就是金光党，哪里都有骗子。你不要以为投顾老师穿西装打领带，考上分析师证照很了不起，骗子一堆啦。像今天这个盘跌了多少点？293点，对不对？你现在手上的股票一定是套了一缸子，不是吗？你参加哪个投顾，哪个老师敢讲吗？一定套几十档啊，套死你啊，对不对？但是你看你的老师的节目，他今天绝不会说他的会员已经套几十档，已经套死了。有的话，我退出投顾业嘛。我在这个行业待多久？我不知道这些骗子，对不对？一辈子啊，好不容易爬到分析师这个工作，要考证照、累积资历，这很辛苦，不容易的啊！头脑都是要很顶尖的，就是干什么？做骗子，好不好笑？那干脆去柬埔寨，对不对？干嘛来当投顾老师呢？是不是？哦，你们不要小看哦，柬埔寨是少数人骗少数人哦，投顾老师是一个骗大众啊，哪个可恶很难说哦，对不对？所以说我一直跟你们讲，机器科技它不会骗人，老师他会骗人，对不对？你呢，1秒钟可以搞定的事情，你就非要怎么样把你的人生弄得乱七八糟。我坐在这边，其实我一集啊重播1年都没有关系啊，因为那个道理是不会改变的。你看我每天讲的东西都是一样的，对不对？又不是今天有另外一招，今天又怎么样？不会的，这就是科学的实验的结果，对不对？今天是9月1号，9月呢，你的操盘室是不是要安装王冠 AI 系统？就看现在你会不会拿起电话。如果不会，9月底我们来看。你会怎么样？好不好？尤其现在大盘已经翻空了，操作难度越来越大了。现在开始拨打安装。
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